今天我们获得了大橘子的力量。Hello， 各位观众老爷们，大家好，这里是 TGX 空间，欢迎来到咱们的成王之路。今天呀，天气不错，一看就是非同寻常的一天。没错，咱们又要抢别人腰带了。今天的目标是拿下凯兄的战机驱动器。没错，咱们今天的目标呢，就是开古表盘。来吧，开五表盘。OK 呀，咱们也是成功的把咱们的第16枚表盘给成功造出来了啊。好的，首先看一下表盘的配色方面。配色方面呢，采用的是橙色加深蓝色的这么一个配色组合，也是体现出了咱们成神基础形态的这么一个非常，算是也可以说是一个特征吧。然后听一下单体音效。OK， 单体音效呢就是这4种，咱们接下来联动一下时空驱动器。最后呢，就是咱们的庆贺时间了。